嗨，开饭了！今天吃肉寿司、麻椒米线，先来块肉。来口麻椒米线。这个麻酱特别好吃，麻椒米线给大家来波福利。这个麻椒米线是程校长的，每桶是127克，现咱们就是都在卖。这个麻椒米线特别好吃，都卖39、29，对不对？咱们视频左下方链接官方补贴，19都不要，直接下单。视频左下方链接15.8块一桶，两桶，三桶还不够，咱们再给一桶，四桶还不够，再给一桶，五桶还不够，我们再给一桶，6桶麻椒米线啊，只需要你们15.8块，早下单早发货。程校长，妈，在快手里的烤麻子的妈，里边有一个米饼包哈，大米饼包，这里边有7个料，一个麻酱包，一个辣椒油包，能吃啥就放，不能吃啥别放，有一个调料面包，一个蔬菜包，花生米包，豆皮包，还有一个汤包，老铁们，醋包，一共里边有7个料，一个饼，可以尝试一下。官方补贴，这个羊毛一定要去薅啊！15.8块6桶，感谢下单，买吧，买回家不好吃，我给你20块钱，我退你20块钱，货留下你吃。特别好吃，麻酱香味愈浓，而且这个翡翠特别好吃。咱们这个是视频挂店链接啊，特别好吃。开饭了，今天吃鸡蛋蛋米线。先给儿子来个米线，我儿子等着急着吃米线呢。好儿子，你先吃着，妈妈来个蛋。好吃吗？嗯，好吃。点击了好朋友，两个双击，加二关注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支持妈妈。
做好准备。Yeah.